我不认同你的所作所为，更不可能跟你站在一起。你何至于为了自己的野心冲出制他于死地呢？这一切本该就属于我的，却称他为野心，连我的亲生儿子，你要与他站在一边。你就为了这些虚妄的东西，宁可将思顾门的兄弟逼上绝路，你宁可杀害自己的师父，宁可挑起纷争，扰乱一个太平盛世。这太平盛世与我何干？我要的是属于我，我上古刀的太平盛世，而你是我的亲生骨肉，身上流的我的血。 我希望你能和我一起开创这雄图霸业。我不认同你的所作所为，但你始终是我的生父，与我有生甚之恩。今日磕了指头，便还了你这恩，从此以后永不相见。那休怪我没什么忍心不忍心的了。